时间5、6、开。拿起来，拉距离缓一缓的，前面缓一缓，对。双方上来之后啊，还是很冷静。两个小丫头应该说都很年轻。现在双方进入第一波这个近身的这个缠斗。空在手拿左手，前手拿起来，前手拿起来。哦，这个刘杰刚才一个低扫之后啊，王路平是非常强悍的一记后手直拳反击。顶膝，打的还是不保守，而且呢很冷静啊。直接上，对，加别人的出来，不要让他出来。对，好。现在呢，刘杰呢是把对手逼在这个围栏边。啊，刚才王路平呢是一个带摔，但是呢很不幸的话被这个刘杰这个反应非常的机敏。啊，反将他摔倒的地面。现在呢，王路平是处在下腿一个半防守的位置。站到我这边来，多少分？压力很好啊。今天呢晚上跟我一起搭档的是这个我现在的这个主要搭档之一啊，小冉。赵老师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。应该说这两名选手都是非常年轻，但我觉得这个小冉这个王路平啊，他这个散打高手，他的地面的话应该是不行的。对，他的地面现在被刘杰压制的比较的明显。是，而且在这个位置的话，我看呢就是王路平没有很明确的这个逃脱的这个意图，他不知道大概怎么逃。他现在呢唯一的就是去搂住这个刘杰的头。对。啊，这个位置刘杰必须要做动作，否则的话很容易被这个场裁啊让他们重新回到站立。是的。啊，对，这样的话就可以。现在刘杰呢是属于一个非常优势的位置，他几乎拿到一个7胜位。王路平几乎是没有还击之力啊，在这个位置。他呢就是说这个应该说就是柔术啊，地面这个技术储备不够啊，非常欠缺。对。不能有肘啊，不能有肘。刘杰这个位置啊，一定要去起身之后的话，因为呢要推对手头部，对，推他头，之后进行击打。重心打击，没事啊。重心对。哇，这个头是中了很多枪。对。哇，这个估计会被 TKO 啊。那很有可能啊，他如果这是一直不反击，对，因为呢，这个刘杰是在后面比赛出场的刘连杰的这个亲妹妹。对，刘连杰也是很能打的一个选手，是这个我们之前的金腰带前金腰带得主。你看这个旁边啊，他的哥哥在这个做场边的指导啊。我觉得王路平啊，应该是很难逃过这个。对，很难逃过。现在他没有这个非常好的这个反击的手段，就逃脱的手段，他应该强力的起桥。他起桥也没，就是我觉得他他这个练得不好啊，因为呢我们起桥的时候呢，这个双脚啊不能比不住的胯宽，要尽量窄一点。你看现在他这个脚的太宽了。对。这个应该是这个反身还是漂亮。对，这里刘杰应该是犯了一个错误。对。但是拿到一个十字步的位置，这个应该有了。十字步应该有了吧？哦，好，没了。这回有了。漂亮。好，下面宣布本场比赛结果：红方选手刘杰十字固降服获胜。